好，记录一下哦，这个白金剪刀又消耗了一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大姐本来的鞋子刺顶，然后喊双，全擦，哇，好丑哦！这是当初那个时候二姐其实是四妹，那个时候刚练到260，然后就想要赶快告一段落，想把装备的填空也填起来，当做是告一段落。那时候急匆匆就收了一套寒霜的鞋子，整套神秘骑士寒霜啊。其实回头看都觉得蛮丑的，所以我觉得买那个东西都不要急啊。然后他在跟之前，本来他自己穿的是一双捡便宜次顶，然后4000多还5000，然后全 V， 然后有用活动附加点，也是点出罕见2.5排，接近大双这样子。那这个是汰换过后又被汰换回来的鞋子那一双刚刚讲那一双已经卖掉了，这一双的话跟这一双就做个对比。886298，提升800多万战斗力哦。我看一下，886298除以67，88628除以66758388628886298，我看大概是一直打错，等一下888628才对，888628除以战斗力多少？除以675837751%多而已。但是，就还是汰换过去吧。对啊，如果能动的话，还是一次。虽然要多花一把剪刀，只花提升1%多，但要动就把它动好吧。那到时候又一直挂念。好，就这样子。二姐呢，她的眼罩啊，我们要把它做个移转，移到四妹身上，因为四妹目前身上的装备整体来说更为齐全一点，猛兽、能源那一些也都比较好。虽然说二姐身上有个这个创世，而且很漂亮，那我一度有点犹豫，但想了一想，能源跟猛兽的关系，因为这只猛兽要双中而已那个四妹用到双中物了，不小心的。那这个能源的话，当初大表哥也是先移转给四妹了，所以综合之下，这个我觉得这个眼罩呢，也算是半成品应该算是成品虽然有点丑，但其实素质还蛮强的，也不能说强啦，就是很不错用啦，很够用了。那我有帮他另外准备一顶这个干净的眼罩，做个这个移转。好，那就稍微对比一下，这我大概算过了啦，大概会差1700多万，然后以我的机体来说，大概差8到9%吧。但因为这一支目前是跟团打普狗、减咖那一些，跟团打其实发现伤害绰绰有余，所以呢，我在想就换一下没关系，因为二姐跟着四妹反而是可能还要独立打到普狗，所以想说装备集中一点。那团打的就团打，独立的话标准再确定一点，所以这个就把它剪下来。这个，然后眼罩的话就让它留着穿吧。好，就这样子。OK， 那这个是我们的四妹，目前她的战斗力这个2.9亿，穿上奖牌的话大概算个十百千万什么3.9亿左右。然后3.9亿的情况下，这个眼罩还会再加1000多万。然后主要是有一双鞋子，他本来是没有穿鞋子的，他本来这边这个是打赤脚的，因为这双其实本来就是他在穿的啦，因为这一套就是都是寒霜这样子。其实斗篷也已经移给大姐了，就感觉移得很错乱，但是因为当初有一阵子打算要退的时候，就是分身陆续有一些装被买走就不是整套卖这样子，所以就有一些装是拆开买走的，也就变成说现在这样子，这个原本一套买进来的可能就流落到不同之身上了。那只是现在弄一弄，
这个又开始休想完了，就只好把那些装备看合适给谁，重新分发回来这样子。那这个鞋子是给他穿的，没错。然后这个眼罩，哦，这个眼罩之前点那个附加稀有点到蛮晒的，居然出这个还不错。但是这应该会给5枚用吧？对，他最近在解创世。然后眼罩的话也给他，没错。那我们看一下哦，本来的这个战斗力是这样子，这样打困赛其实绰绰有余，然后打捡狗也是很轻松啦。但我在想，这个鞋子有一个洞，越想越燥，所以呢，就把它穿起来，看会变多少哦。我靠，4000多万！我操，那又快5亿哎，吓死了！好了，这样子的话，这一套呢，应该就不会再动了。其实帽子跟心脏有点想换，因为其实汰换的装备里面有23星的，之后心力补正的话，这样凑起来会觉得最爽。但其实真正最让人困惑的还是这个口红啊。这口红当初本来是趴力，然后回潜，反正一个错数打掉之后，上面歪，下面也歪，而且刚好都歪成名，就一路穿着了。那我去比对过了，这大概跟17星36%全 V 的口红差不多。想想算了，如果不想花钱的话，就暂时用这个就可以了。因为说实话，再花钱的话，往上的目标，因为其实就是希望打到普狗，是困赛是一定要的啦。啊，普狗要不要呢？再看看。普狗现在可能有点吃力，但是如果6转龙前的话，应该是还行。因为目前的6转进度还比较低，毕竟分身太多了，每个都要吃的话，说实话是没那么多可以吃啊。因为大哥的气息也不是那么容易送，除非我每个都帮他练。但是练本尊就有点练得意犹未尽了，所以我就只好尽可能把每次那个活动可以交易的都给分身吃，你才勉强可以开出来。好了，就这样了。这个不碎碎念的，这个角色分享的故事实在太多了，角色养成的故事实在太多了。那我再去看看这样子可以打到哪里吧。Go go！ 这个眼罩呢，38当然是给五妹，虽然她的附加洗的蛮不错的，也有点想给二姐，但是想一想，主方毕竟只有38而已，先给五妹好了，因为五妹要单打，二姐还可以团打摸个鱼，嘿嘿，就这样 ，Go Go！ 1把毕业 ，Nice！ 我就是要33%，太高太低都不好，这个刚刚好。保持，怎么直接退出了嘞？刚刚出现，我靠！干33%，水1把毕业，好，谢谢你。